接下来呢，按照流程，咱们该介绍咱们这个 CRM 练习啊，其中保存客户这个练习了。但在这之前呢，我想先干这么一件事儿，因为刚才介绍了咱们的这个 Harmonic 当中，像这个什么 Session Factory 这个对象的一些特点啊，说什么这个线程安全，然后又比较消耗资源啊，项目结论是项目当中只能有一个。然后呢，再观察一下咱们刚才写的像这种增删改查的代码，你会发现其实重复性这个代码重复性又比较高重复性比较高。你看这说白了就是我用分割线分割开的上部分和下部分其实都是一样的，是吧？对。那接下来咱们就考虑是吧？能不能这个对咱们模板代码就是一样代码进行一个抽取啊？所以咱们在做练习之前，先抽取一个小工具类啊，方便咱们以后的操作啊。好，那所以接下来的话，咱们再新建一个包啊，这个包咱们叫做 utils 包啊，然后在 utils 包当中呢，咱们新建一个 Hibernate utils 啊 ，Hibernate utils。那这个 utils 当中啊，咱们封装哪些方法呢？这里面设计一下封装哪些方法。在这里的话，你可以观察一下咱们的这个刚才的这个增删改查的操作啊。你看咱们封装到哪儿合适？你看拿增来说，这一行是不是所有都一样？获得 Session Factory 是不是所有都一样？获得 Session 是不是都一样？这3行是不是给它封装起来？然后呢，开启事务的话，一般咱们事务会单独来进行控制的啊。你要是在工具类里面统一控制，是不是就不合适了？那算啥意思吧？然后说获得一个工具类里面还把事务给统一处理了，然后手动控制不了，那不扯呢吗？是不是啊？特别啥意思啊？所以事务的话，你肯定得自己来控制的，啥时候打开，啥时候关，是吧？你不能在工具类里面给它封装了。所以这里的话，咱们封装代码其实就这3行。那所以在工具类封装起来的话，那你看，那这3行代码，那总结成一个方法，这是啥方法？最终是不是就获得一个 session 啊？所以对吧？这个工具类不就是这么衍生出来的吗？所以只要有一个方法就可以了，就是获得这个咱们的 session 啊。这方法我还打算整2个，因为咱们获得 session 有2种性质的，一种是获得全新 session， 还有一种是获得这具体咱们要明天讲了，但是咱们以前可以设计获得什么与线程绑定的 session 啊。那这里的话，那咱们这2个工具方法就 public static 返回的是 session 对象，然后咱们叫做第一个叫做 open session， 然后括号然后第二个咱们复制一下，这个换个名字叫做 get current session 是吧？跟那个 API 的名字同步啊，然后导一下 session 的包，然后接下来的话，那咱们把刚才这3行代码粘过来，是不是就这3行啊？然后最后把这个 return 出去 session 然后下面这个方法也是把这几行拿出去，只不过把最后一个 open session 换成什么 get current session， 是不是下面这方法是这样的吗？但是这么实现，我问一下你们，行不行？行，不行。我要是这么问的话，肯定是有不妥的地方才问的，要妥就过去了。你想一下，我这个工具类将来是要在 Web 项目里面也要用的，一会儿咱们的练习这个 Web 项目里面要用的。但你想，如果同时有2个人一起访问咱们这个项目比如要新增一个客户是吧？是不是俩线程一起来调用 Open Session？好，那这俩 Open Session 方法一执行，是不是就要创建读取一下配置文件？要创建一下 Session Factory。咱们学 Session Factory 的时候咋说的？一个 Web 项目要保证只创建一个 Session Factory 对象。好，那显然这就违背了刚才咱们介绍的这个 Session Factory 原则了。所以咱们现在这代码里面这2行要保证一个 Web 项目只执行1遍，而不能说写到方法里每次调方法都执行1遍。所以这里面的话，咱们不妥的地方就在这儿了。所以这很简单，你们解决方案，你们很多同学已经说出来了都懂，叫做 static， 是不是代码块那你们知道 static 还为啥只执行1次吗？对那这是你看这些小事的话，你要仔细思考的话，其实涉及到知识点还挺多的。static 代码块为啥只执行1次
因为筛代码块会在类加载时候执行是吧？那类的话是由类的加载器来读取的啊，类加载器读取的话，类加载器是带有一个缓存区的是吧？它会把读取到类都缓存起来，所以在一次虚拟机运行期间，一个类只会被加载一次。那这样的话，这些代码块是不是只会被运行一次？所以把这两行代码直接剪切是扔这里了。其中 session factory 我底下是不是要用？所以把 session factory 是不是往上提啊？提到外面，然后把它变成 private 啊 private 然后 static 是吧？然后 session factory 加个分号，然后下面这儿的话把这个引用干掉啊，然后下面的话是这么一手行了啊。那这样的话，这就是咱们的这工具类了啊。可以看到这工具类其实就这么简单，完事了啊。好，这样的话工具类封装好了。好，然后接下来的话，咱们可以测试一下咱们的工具类啊。测试工具类的话，咱们就直接在下面写一个命方法测试就行了。命方法啊，然后咱们直接调咱们这个工具类 Hibernate utils 点，比如说 get get open session， 然后把这个 open session 方法打印一下。如果打印出来session对象了，那就说明获得到没有问题啊。执行一下，来可以看到这是session的打印啊，它这个 toString 方法被它改了，所以打印这个信息比较长具体是啥不用管啊，一看到这对象就 OK。好了，那这就是咱们的这个utils封装，那utils封装完了以后停了，好了。